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迭特，今天教大家几个007的用车小 tips。首先是重启车机，重启车机可以解决90%以上的车机问题。我们长按方向盘最两侧按键，直到车机中控屏幕黑屏。第二个，我们来教大家重置车机网络，这个是解决可能出现的车机无信号的情况。我们长按头顶 SOS 键10秒，松开手后，信号栏变为无信号，重启网络成功，等待重新连接网络即可。然后是车辆上下锁音效关闭，将音效关闭后，上下锁灯光效果也将一同关闭。把车外灯光中的迎宾灯语关闭即可。